边上面喽，左边上面柜台，谢谢。哎呀，其实昨天晚上才临时决定要全家人一起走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所以就我们昨天晚上临时有搭配了一下，对。他超乖啦、啊，你看，他完全就是没有觉得怎样，就是，对，我很意外，对。其实我没有到很紧张，但是身边的人比我紧张，让我。蛮紧张的，对，对，就是家人、朋友、团队都比我还紧张。有信心，当然有听。我觉得他的音乐很棒。当初就是因为我的音乐啊，没有，啊、喂，哎哎，对，没有，就是因为他一开始就很支持我，他说你做的音乐真的是超屌，所以他就一直支持我到现在这样。谢谢小屋在这里啊，在这里。哦，我们已经订好那个詹记了，对。这是可以讲的吗？哦，不能讲。好，反正我们有订一个很难订的火锅，对对，很难订。对，大吃一波，对啊，因为平常就是你知道，身为一个歌手，就是要保持好身材，对。但今天如果有得奖的话，就吃爆。刚刚吃了一根香蕉跟一个水煮蛋，就是你知道吗？好，谢谢谢谢。